接着为您播出气候战役在台湾。本节目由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赞助。换装一颗 LED 灯，一年减碳70公斤；喝咖啡使用环保杯，一年减碳4.01公斤；上班出门前记得把保温电热水瓶的插头给拔掉，一年减碳157公斤。面对气候战役，对抗地球暖化，可以是个人的事，更需要政府及企业的参与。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邀您一同寻找既能提升生活品质，并可大幅提高能源使用效率的提案。欢迎收听《气候战役在台湾》。欢迎回到《气候战役在台湾》，我是今天的共同主持人 Claire。那这一季我们从纪录片《沉睡的水下巨人》出发，讨论沉船水下考古议题。那我们第3季的时候有讨论到海藻床跟它的固碳力。那这一集呢，我们同样要潜入海下，可是我们看的不是沉船，也不是考古，我们今天要潜入水下，来看看洋流是怎么样跟我们的绿能能够结合。那今天非常荣幸能够邀请到中央研究院环境变迁研究中心研究员暨海洋能专题中心执行长吴朝荣。那老师是不是先能够跟听众朋友打声招呼？各位听众大家好，我是中央研究院海洋能专题中心吴朝荣执行长。那老师您刚刚在我们一刚开始的时候有特别提到这个潮流能跟洋流能是不同的东西，是不是我们刚好就借这个机会来跟听众朋友说明一下？是潮流能，潮流的话是用潮流来发电，那潮流的话是周而复始，所以它方向会一直在改变。那洋流能的话，我们如果说讲像黑潮这样子，就主要的洋流，它的方向的话是一年四季的话都没有改变，这样子。在台湾东边的话，它都是向北边。以潮汐这个事情的话，潮汐其实是波浪的一种，所以说波浪的运动的话，它事实上是你在上面丢个浮球，它是不会动的，不会跑来跑去这样子。就是说半天或一天之后回到原点，像这样子。可是洋流的话，你如果放在洋流上面，你把浮球放在洋流上面，它就会被带走的。所以它两个是有本质上的不同。是你如果这样子想，我们在棒球比赛不是有波浪舞吗？对，那个波浪舞有没有？你其实不是跳起来跑全场，事实上是站起来坐下。所以它运动方向只要站起来坐下，它这个波形就会传递出去，你感觉上它好像有在跑，其实它没有在跑的这样子。对。那潮汐其实就是波浪的一种，它是比较长周期的波浪。那海流的话是不一样的，海流的话是真的会运动的，真的会跑掉的这样子。了解。老师您刚刚既然有提到了黑潮，那这个其实也是跟您研究还有包含海洋能专题中心在做的计划相关。是。那能不能请您说一下，这个我们黑潮有什么样的潜力？是。好，其实黑潮事实上算是上天赐给我们的恩赐。你可以讲说它在整个北太平洋，在我们台湾东边这我们叫西方边界就是大洋的西方边界，它大概100公里左右的宽度，它是向北边。那其他的几千公里整个北太平洋都是向南边。那向南边跟向北边要相当嘛，对不对它要不然水一定要平衡，所以它是要相当。所以换句话说，我们整个几千公里向南的那是都比较弱的，它集中要向北的时候都集中在我们的台湾的东边，台湾的东岸向北边。所以你可以想说它有点像就是老天爷给我们的恩赐，它把能量集中在我们家门口这样子。对。那这个东西的话，其实黑潮的话我们就叫做西方边界流。那我们讲西方是大洋的西边，那大西洋也有，大西洋在美国的东岸那个就叫湾流，事实上是类似的。那它的话是非常的强劲。那你说它大概有多强给个相当的话，就是相当于接近100条长江的流量。
所以它速度是非常非常快的。你看哦，你如果说在长江上，就大陆他们有做那个三峡发电嘛，哇，就发多少电了。那所以说我们黑潮台湾东边的黑潮蕴藏的能量的话是非常非常巨大的这样子。那我们的好处是我们离它很近，就台湾东岸一出去大概就到黑潮了这样子。所以我们因为离它近所以我们其实就是非常有机会可以来做这个洋流的发电这样子。我个人的话是从美国留学回来之后我一直都是在做黑潮这方面的研究所以说在大概2年多以前，中研院成立海洋能专题中心的时候，才从台湾师范大学借调我去当海洋能专题中心的执行长。明白。我有稍微看了一下您过去的采访，我们要透过洋流来进行发电，必须要把一个海底涡轮机放到海底下。对对对。它的形状其实跟风能有点像，是它是怎么样去在海底下推动的？它其实你可以讲有点像就是说海里面的风机那种感觉这样子。它也是叶片的转动带动机械年变成电能这样子。在海底下的话事实上也是像这个样子不过你看它比较不一样是它要放在海底下，所以它事实上它的那个技术的成分事实上就比较不容易这样子。所以说从以前到现在的话为什么我们现在还在初期，其实就是这样子。像风力发电事实上现在你看都算是相当成熟了。那海洋能的发电的话就是黑潮发电事实上还在起步阶段。这是它不一样的。不过海洋能就是我们讲的那个洋流发电事实上它是跟风又不太一样，所以海流的发电哪个地方不一样呢？我们这个是用海水去推动的，风机的话是空气那这个海水的密度大概是空气的800倍所以是非常大的，所以它其实它真的它效率就比较高。那个研究就是日本跟台湾这是我们的海流发电事实上是在全世界算是比较领先的。那我们去看出来就发电的效率大概是50到70%那风力的话大概只有差不多40% 左右而已，所以这个海流的发电是更有效率的这样子。是老师，那会有一个好奇是说，您刚刚有提到这个我们的洋流它其实是1年4季都稳定是对，那它会不会相较于风力来说也是比较稳定的，还是说会比较不稳定？好，这是一个非常好的问题你看风的话就是你如果说讲我们台湾附近的风的话，事实上是冬天比较强，夏天比较弱一点点那我们台湾缺电是夏天那黑潮的话它事实上就是夏天比较强，冬天弱一点。那我刚才讲它1年4季的话都是持续的向北边所以它能量事实上是持续的，对吧？所以事实上我们可以来当做机载。那个风力发电跟太阳能发电比较麻烦因为风你可以知道有时候我们有风有时候没风对不对那太阳能的话晚上就没有太阳能，所以比较没有办法当机载。可是刚才提到的黑潮的发电倘若能够成功的话，它是可以提供机载电力的这样子这是它的不一样的地方。是老师，其实我在看就是这个洋流它的那个底下的涡轮的时候会有一个好奇是这个要怎么并网并网的话是用海底电缆去的也是用海底电缆去的这样子对。所以它可是因为我有看到一张照片，我不知道对不对，它是就是您有特别提到说就这个这个涡轮机它会上下移动好事实上你知道我们是放在台湾的东边嘛 对不对？台湾夏天什么东西多？从东边来的台风是，所以说台风来的话可能会给它造成损害不是吗？对，所以我们设计的这个涡轮机它就可以有一个浮力的装置它就可以我们可以控制它，从陆地上就可以控制它，叫它台风来的时候你向下沉到水下100公尺那时候就不怕台风了那平常的话它就是浮到差不多水下30到50公尺的地方那个地方我们一般来讲就是说
越表面的海流是越强的这样子，所以我们是在那个地方来做发电这样子。那但是有台风来的话，我们不可能再把它拖回来嘛，对，没错，所以我们就告诉他往底下躲一下这样子。是，甚至我们的研究是这样子，当那个台风接近的时候，我们到100公尺的时候，刚才讲100公尺本来就海流的流速比较小嘛，可台风来它变大，所以事实上我在躲在100公尺还可以发电这样子。哇，对，那这样的话有没有可能是我们未来的洋流能会超过风力发电或太阳能？这个是这样哈，就是说刚才提到的哈，我们国家哈事实上有讲在2050年哈近零碳，我们的是希望有 1.3 到 7.5 giga 瓦，一个 giga 的话就是10的9次方这样子，非常大。对对对，那其实有一个叫 OES， 就是那个 IEA 的，对对对，就是国际上的就是海洋能源的一个系统，它告诉我们的话，我们的蕴藏量大概有300个 giga 瓦这样子。你说黑潮吗？不是整个海洋能我们整个海洋能都包含你刚才提到的潮汐的潮流的发电，是波浪的发电、温差的发电、盐差的发电等等这样子。所以等于是说，我们不管是就海洋能，它其实是非常具潜力的，在未来达到永续的近邻的路上。这是要对某些国家因为只有在大洋西边的国家可以是。那所以说我们就得天独厚，就是说我们是在黑潮的西边嘛所以我们离黑潮很近。今天如果说是东南亚的国家啦、韩国啦、大陆啦，甚至欧洲，他们都没有这种西方边界流，所以他们比较没有办法去发展，不是比较没办法，是他们不可能发展，他们没有这么强的流，他就没有那个的效率这样子。所以你看像我们的风力发电，我们事实上可以跟欧洲合作，对不对？引进他们的技术，对，那个海流发电就只能靠自己了。而我们在这全世界来讲的话，你要考虑上就是说它的那个工业的程度就是说这个国家可不可以发展这个东西所以你盘整下来的话，大概只有日本跟美国比较有可能，是就美国东岸那个湾流，我刚刚讲说它也是很强的，所以只有这几个国家可以去做而已。那所以说我们其实去年也到了那个日本去访问他们，就是建造他们那个发电机的那个 IHI 这个机构，我们去访问这样子。那中研院的话，我们其实也建了一个100 k 瓦的机器，在今年夏天就会去做测试。那我们测试的话如果说成功那个算是全世界第一个就是说相对比较长时间的在海上的测试，这以前从来没有任何一个国家或机构做到的事情这样子。哇，通常要测试多久呢？我们第一次的话，我们会先测试1个月，在海底下做1个月这样子。是，以往最多的话就是像那个日本曾经有做过测试，但它就几天到1个礼拜这样子而已这样子。那我们这次测试的话，也希望能够把电传到陆地上来，就像您刚才提到的一个就是说我们会用海底电缆把它传回来这样子。那黑潮的话，它你可以讲它是100%的绿能，它是没有那种污染的，没有碳的污染的，不用排碳这样子。是，老师您刚刚有提到，就是我们因为它是涡轮机，它是放在海底下，所以相较于像风力跟太阳能都是技术性都是非常非常高。那也会好奇是说，因为我们既然它的位置是在海底下，那在海下的话，会不会在它的一些金属的材质或设计上面也会非常不容易，或者是需要特别怎么样调整？好，这是一个好问题就是说其实现在这个时间算是还蛮好的。我们除了把机器就是说涡轮机发展出来以外，你事实上还有一个很重要的要克服的，就是海事工程。你怎么去释放这些设施然后另外的话就是我们说我们叫毛细的系统，
你怎么把它固定在海底下？刚才讲就是风机的话，你看它这样转，对不对？对。那对于像那个洋流的发电机，你可以想象像这样子就是说你在海底下牵一条那个线来放风筝的那种感觉，那种橄榄线来放风筝的感觉，这样子会像那个样子。对。然后刚才讲这个是本来是比较不容易的，但是因为我们得力于这几年我们的那个风力发电，离岸风力发电，所以说我们的这技术其实是有累积的，就说我们国家做这些离岸的这个工程嘛，也是在海里面嘛，所以说是有长足的进步。那其实像我们的金属加工，这个也是挺好的，在台湾这些也都做得到。你可以这样想我刚刚讲说是在海底下拉一条那个线再放风筝那个样子，对吧？你还有条线哦。可是你看我们现在国家要做到的是什么？是潜艇。对，潜艇都做出来，所以我自己是蛮有信心，这个部分是问题应该是可以克服的这样子。是。老师，那也想请教，就是我们到时候今年的夏天我们会放在哪一个海域？我们放在黑潮的海域嘛，那我们第一开始的话会放在那个台东的成功的外海，这样子。成功镇。因为其实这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事情，你看你要放在什么地方好？刚才讲黑潮是强强以外，你要让它时间是持续的。你那个强流，你如果像风一样，有时候很强，有时候很弱，还转过来等等，这样就不太好。转向吧。那我们黑潮的话，事实上是同一个方向，而且是持续的。所以你在看虽然全部都是黑潮，但是有些地方它的那个持续的时间还是比较稳定。是主轴的地方这样做。这第一个。第二个的话，你要知道就是说，你到时候是要去建置在海底下吧？我刚刚讲就底下到时候你会做一些锚定，对吧？你不能太深因为太深的话，你的那个不好做以外又贵，对，不好维修等等，然后出制的成本也会太高这样子。所以说我们对于那个海底下的这个东西不要太深而且离陆地不要太远方便。对对，刚才我们提到说那个海底电缆那是非常贵的1公里可能要1000万这样子，所以说是非常贵的，所以我们是尽量的话要近一点。是，所以中研院的话就是根据刚才所讲的这些种种的那种条件找出几个就是说适合发电的地方，我们来做这样子。对，因为你看我们放在海底下，对不对？你要知道还要考虑到一点，东部那边还有一些地震对，对，所以我们也是要考虑，就是说比较没有地震的地方。另外你那个底质是底质的话，最好是泥因为我们刚才锚定是用一个重物就是很大很大的那种水泥块丢在那里嘛，你才能固定在海底下嘛。那如果说是海底下是泥的话比较容易不会被拉走这样子。那个也要考虑。你如果说是你这样想如果说是那种像岩石都是岩石很容易就会没有什么摩擦力就被拉走了这样子。所以这些都是要考虑的。那种种的考虑之后我们择定的大概2个地方，一个是苏澳的外海，另外一个是成功的外海这样子。明白。因为我们现在是叫做测试嘛，对不对？测试的话刚才讲100 k 瓦，100 k 瓦是只能提供大概150户人家的用电，不多了因为这是测试，现在还是测试的。那未来2050年我们是希望就是说可以放到差不多4个 giga 瓦。那是多少？其实就是4座的核子的那个反应炉，就是2座的核电厂。因为1座的话大概是2个反应设备所以就是1座核能发电厂大概是2个 giga 瓦。所以这个可以到时候是可以做2座。那这2座的话4个 giga 瓦，而且是完全都是绿能，而且当机载的。老师刚刚提到这2个 giga 瓦就是1座核电厂，2个 giga 瓦。我们到时候是希望有2座
核电厂，所以是4个 gigawatt。 是这样，要架大概要至少在地底下。好，非常好，这是好问题哈。是我们现在100K 单机哈，事实上是太小了。所以我们未来的话是要做到像 mega 级。是好，一个 mega 就是我们现在所做的这个10倍。那日本是希望做到2个 mega。我们假设是一个 mega 的话，刚才讲4个 gigawatt， 所以就是要4000个涡轮发电机。单机如果说是一个 mega 这样子，是，所以是相当大的。因为老师，我记得我们的东岸是有非常深的，就是直接是很陡峭，这样的话，我们应该要放在是有地方可以放这么多？是有，这个是非常好的问题。所以我刚才不是讲吗？我们在去之前会把台湾东部所有地方，我们都是用那个研究船去做过扫描了。所以海底地形我们是相当了解这样子。我们挑的地方就是要一般来讲400公尺以浅的地方这样子。所以我刚才提的那个，其实刚才不是讲到黑潮的它的潜在的发电非常非常的大吗？那我刚才只讲4个 gigawatt 而已啊。那就是因为就是海底地形的限制。你要知道也是要比较平的地方才可以。除了浅以外，就是也要海底下坡度不能够太大。对，所以这些都要做过了解，才可以做这件事情。所以选址的话，我们其实除了这个海底地形，还有的话就是海流它的速度，我们也要非常精确的。那从前的话，这个都是用数值模拟去做的。以往的话，你知道那个电脑的算力比较弱一点，所以以往画出来的那个比较粗糙。那我们现在电脑的算力是很强的，甚至我们也用 AI 去做。所以现在我们可以做得非常非常的仔细这样子。所以那个地点的话，我们也是比较有相当的信心这样子。就是比较高的那个解析度的海流的那个分布情况，我们通通都有这样子。明白。老师，我可能接下来问一个比较尴尬一点问题，就是因为很多我的想象是，当它放下去的时候，可能我们在海底下也可能会有一些生物游来游去。那我们的涡轮机在转动的时候，可能会不会对于周遭的生物造成或者是生态造成了一些影响？这是非常好一个问题是这样就是刚才讲的我们虽然全世界比较没有这种海流的发电，可是它有潮流的发电。所以他们有进行过这方面的研究。就是说其实鱼会避开它啦。那从报道里面大概还没有一条鱼受到伤害这是第一个。那不过就是说我们真正在做的时候，这个部分我们还是要做很严谨的去考虑。所以我们到时候在我们的涡轮机上面都会放那个水下的摄影机跟那个水下的麦克风。我们这些的话都还会再继续收集这个资料。另外再讲一个跟刚才风机不太一样，你看风机不是转起来很快吗？对，这个我们表定大概是就是海流发电机就是说每分钟大概13转到15转，所以是很慢的。就是你转一圈就1分钟的话大概转个13次左右而已，10到15次之间而已。所以它其实速度不是我们所想的那么快这样子。了解。那个对于就是说渔业上我们跟渔民的话可能会有一些那个渔民如果他作业区，我们其实要先避开这个部分。那一般来讲就是说我们鱼比较多的地方是在陆棚区。陆棚区是指是200公尺以浅的地方，水深200公尺以浅的地方，那个是我们陆棚区。那个是就是说渔业比较兴盛的地方。我们一开始会避开这个地方，所以我们所放的地方是要200公尺以深这样子的地方。不过我是这样子就是说未来的话希望就是说因为你还是要扩大就说我们能源真的很需要，尤其是我们绿能。你知道那个全球这种边境碳的这个收费
慢慢受惠以来，还有很多企业都是要用绿能，所以我们到时候的话是会很缺绿能这个部分，所以我也会建议就是说我们到时候就是像那个渔业的保护区一样，设立叫做能源的园区就是说就整个这个园区的话都来做发电，所以我刚刚讲说200公尺以前的地方它也能够做，如果说它是在黑潮的主轴上可以发电的地方这样子，然后就是要适当的去赔偿那个渔民本来是在这边作业的这样子，是就是那个园区的话就是有点像现在我们叫渔业保护区的地方，有一些那个小鱼啊鱼苗你让它在那边生长有没有？对，那个一般的渔船不可以进去嘛，你要保护它我的意思是说未来我们会建议就是说设立这种能源的专区，这样子。明白。那老师我想请问，因为我们有看到一些资料，至少BBC 就前一阵子我记得好像之前有其他的报道是有提到说气候变迁它其实有影响这个洋流的部分，那像黑潮，那不知道这个我们在设计上面会需要考量吗？要其实我个人的研究就是做的其实也就是这种气候来影响到我们的洋流，我们的洋流其实也会影响到跟着它的像那个鳗鱼苗，日本鳗的鳗鱼苗，它会跟着黑潮过来，我们去抓。所以这个的话我们这个研究的话以前刚好也有做过，那我们最近有一篇文章的发表就是说我们用了很多的那个国际上那个叫 IPCC，那他们就有叫 CME5、CME6， 他们有不同情境，情境对，不同情境，而且有数以百计以上的这种数值模拟，全世界各地的。我们拿它的那个就是说模拟比较好的资料的模式资料来做我们的研究这样子，我们发现是这样子就是说在全球暖化气候变迁之下，黑潮是加强的是黑潮反而是加强的，所以说对我们来讲永续大概不会有什么大问题。其实你刚刚讲有一个就是有一些研究学者他也有提到一个事情，他说那你能量就是守恒，对，你把能量从海洋里面拿来了，那黑潮是不是会减弱？就是说你在上游的地方拿走了一些，那是不是黑潮就越来越弱，对不对？其实不会其实是不会，因为我们拿走第一，我们拿走量，刚才我跟你讲，事实上是相当有限的。那黑潮的话，它事实上会一直从东边的水一直会进来补充。所以我们有去做过研究就是说我们拿走的量不会影响到黑潮的流速，这样子。对。老师，我在这边就是在那个 YouTube 上面有看到，就是应该是台大海洋研究所的詹森教授，他们好像去年还是不知道是应该这1-2年的研究有去看那个黑潮，然后发现它好像是分层的样子。其实湾流，我刚才讲湾流或是其他的海洋其实都这样子的啦。我们所有的海洋其实都是分层的，分层的，其实又分无限多层，所以这个大概是也是我们了解的这样子。那对我们大概也不会有很大的影响这样子。因为其实你看我们刚才放的其实我们第一开始设计，我刚才讲说4个 Giga 瓦事实上是算是一个比较保守的说法而已我刚才提到的就是放风筝的时候我只有放1支风筝。你看黑潮的话300公尺以上的话其实都有海流，都有强流的。我其实也可以放几个风筝，对不对？我垂直方面我事实上也可以放好几个风筝，对吧？但是我们就是为了简单起见先把事情那个简化来讲，我们放一个比较不会出问题。你看你如果放好几个它搞不好卷在一起等等，我们都要考虑那些事情对不对？所以事实上我们只放在某一层上面这样子而已。所以刚才提到的那个詹教授这个大概对我们的影响不会太大。了解。老师您之前也有分享提到好像有一个分流效应，这个在海洋会是问题吗？因为这个是在风力发电会有遇到的状况。尾流不好意思，那个叫尾流是这样。这是非常好的问题
尾流的情况是这样，所以这个我们也要去做。就是说我们其实现在就用 AI 来做最佳化的排列，就是说海流通过它之后，那过多久以后它会恢复到原来的，过多长的距离它会回到原来的这样子。就是你的这个是大概10倍以上20倍以上大概就没有问题。例如是这样子，就是说我们现在比较小的这个100公尺以后，你就可以放第2个，就不会有影响这样子。用这样最佳化去找出它的位置。对，因为你刚刚讲，如果说我现在放一个，然后在10公尺的后面，它的后面就放另外一个，那就会被它影响。就是那个流还没有那个恢复，马上用那个，那你的流就你会知道它就变比较小这样子。所以你后面那个就发不了电了这样子。所以这个你要去把它算出来。这样我刚才提到的那4个 GW，事实上这种排列组合的话，通通都是完成去算出来了这样子。对，明白。这是好问题。对，老师，那这样子的话，听起来好像感觉是我们台湾就会变成全世界第1例。那因为我们刚好有查到是说，苏格兰好像有一个 MainGen 计划，这个也是相同的吗？还是不太一样？它那个是潮流能。它那个就是潮流能。它是潮流能。你看就是你在欧洲，它没有西方边界流，对，它没有那种洋流，所以它用的是潮汐能。潮汐的发电。那你要有潮汐能的地方，就是说那个潮流要很大。所以一般的情况都是什么？都是在那个潮差比较大的地方，是比较有可能像这样子。就像那个加拿大的芬蒂湾或是美国的缅因州，那边就是潮差非常大，所以那边的那个潮流能就相当可观。在台湾的这样条件比较小一点，所以比较没有这种条件了。所以我们根据就是研究综合之后，我们还是觉得黑潮是它的量体最大，才比较有机会。其实刚才还讲到，除了潮流能其实潮流能还有一种叫潮汐能，不过不管这个都是潮汐所引起的，那个还有波浪能，波浪来引起的。你看我们到陆地边缘，你不是看到很多波浪过来吗？那个也是有能量不是吗？是。那你是不是也可以发电？有，我们台湾也有人做这件事情。不过一样，就我刚才讲那样子，你的那个量体不能太大。那个波浪比较强的地方大概是在比较中纬度的地方，而我们这比较偏低纬度。就我觉得是只有在台湾的西南边跟东北边有比较强的，不过它量体还是比较不是那么大这样子。如果说要帮到我们2050近零的目标，还是需要就是黑潮来做发电。了解。老师，那这样的话您会考虑比如说我们跟日本这边去合作吗？和未来会不会好，如果能够合作当然是最好的。因为我刚刚讲的100 kW 的话，他们几年前他们就已经有发展出来，也经过测试。我们去年去访问他的时候，他也告诉我们了就是测试非常的理想。那我就问他说，那你为什么不继续做下去？没错，对吧？那他们就说那个成本太高。哪个成本呢？就是海底电缆。现在还太高就是你记得我们经济部不是有提到说想跟那个菲律宾买那个绿电吗？是。它事实上也要用海底电缆运过来，大概是这个样子。所以整个的价钱每度电我记得它算起来是5.5块钱，就比较贵一点点了，这样子。不过你应该会有兴趣我刚才讲的那个我也去算了，就是我们的均化成本。我们大概每度电的话4块到6块钱。就是再稍微往下一点吗？4块到6块的话，事实上是比离岸风电来得好。其实这里面有一件事情为什么我们海洋能的发展现在还是初期？其实最重要一点的话，其实除了技术层面的问题，另外的话就是说它是比较贵的。所以说我们要怎么做？我们其实希望就是未来政府能够做一些考量。就是说把那个收购的成本，我们叫做赌购的那个费率，我们把它增加一点，是这样厂商才会来发展。我刚刚讲那个发电机我刚刚讲说可能要好几千台嘛，是对不对？所以你要把这个价钱提高，
那个才会引起一些厂商的兴趣来做这边的发展，这第一个哈。或者是说有一些奖励措施，这样子。其实刚才讲这纯绿能的话，事实上是非常好的啦哈。就是说，除了政府可以收购以外，其实一些企业哈也会去采购这样子。所以这个部分的话是可以去做这样子。另外一个的话就是希望我们现在申请那个海域的这种那个法令，你要去做实验或什么东西，相当冗长啊。是，对，那是希望就是说政府未来也能够像那个，因为像现在离岸风力的话是一站式的，这样就可以时间好，我们在申请一直去做测试的时间可以加快。所以给政府的建议就是说，把这个申请的过程能够再加快一点，然后那个赌购的费率能够提高一点，是这样子。了解。老师您刚刚在先前有提到说，就是我们夏天其实也是比较容易缺电的，那会不会那个供需之间其实也会就是提高了大家去收购洋流能的部分？对，其实黑潮发电的话其实很重要的一点是我刚刚讲是一个基载，基载是一个很重要，它随时都可以提供电力，这是基载。那再来的话，尤其是夏天的晚上，夏天的时候，你知道台湾附近风很小，所以你的电能的供应就会比较小。那如果说又是晚上呢，太阳能的供应又没有了。对，所以在夏天的晚上，大家最需要冷气才睡得着的时候，那其实黑潮的发电可以来补充这一块。所以它确实是有互补的效应这样子。老师您刚刚提到基载，那这样的话是不是等于是说我们也不太需要考虑储能这块？不用啊，不用。我那个就是一直在流。对，我们的绿能的话，就算发这样子还是不够的。还是不够。因为我们现在你要知道，我们现在的用电到2050还要增加非常多。所以肯定是大过于。那另外的话，你知道就是说刚才讲的就是大的企业都会注重这种碳足迹。对所以说那个你如果说你生产的这个东西，它事实上里面包含消耗比较多的碳，那事实上是不行的。就是说你制造的东西是没有人会买的这样子。是。所以我们为什么刚才提到说我们经济部考虑从菲律宾进绿能过来，其实也是这种考量。要不然的话可能有一些企业就挪到别的地方，有那个绿能的地方去这样子。如果说我们不够的话，所以那问题会蛮大的这样子。对，的确是。那再说一个，就是说我们在黑潮发电，刚才讲说我们跟渔民的话可能会有一些相互冲突的地方，对吧？可是再怎么样还是比在陆地上好你看我们的太阳能跟风能的话，几乎我们现在都已经客满了。对，台湾的地也没有很大。对，就是这个样子。所以说你没有办法再与民争地了这样子。所以说你在海底下的话，事实上是还是有这样的优点。那刚才讲说我为什么要在水下30到50米的地方放，那上面的那个航行就可以继续。因为你那个就是装满那个原有的最大的那个邮轮，大概就是吃水大概20米。那我们是放在30到50米这样子，就可以避开它这样子。对，因为我刚刚也想说，哇，那这样如果有潜客的话，会不会？但也应该潜客，好像我们前几天最深也潜到40米就到极限了。对，是不太会这样子，潜到那么深。去看一下，老师，那而且他如果到这个地方的话，到这地方的话，它是非常非常危险的。黑潮是非常非常强劲的，对，是。它不太可能会到这个地方来这样子，它可能就变泥膜里面的海龟就直接出去了这样。是真的真的我们以前都有发生过这种事情。以往人家到那个就垦丁海域有没有？就是我记得有8位潜客，然后他就被黑潮带走了。天哪！你可能年纪还小，那时候闹得很大，有8位，不过后来都有救回来这样子。了解。老师，那这样你们在放那个涡轮机的时候要怎么作业？因为它现在的流这么强。
我们是这样哈，我们一般来讲就是这个就是刚才讲到的海事工程的部分，对，我们会有平台船啊跟什么这样子去做这样子，会开出去然后再下去这样。以往我们也没这个能力。好，我刚刚讲说离岸风电兴起之后，我们最近离岸风电也在做这些事情，这个能力的话也就是变成我们的基础，就说你如果台湾在10年前的话恐怕也办不到这件事情，那现在的话是比较有成熟的技术，那刚才讲的像金属加工也是一样，刚才提到的我们这涡轮机到现在为止都是100%都是台湾制造，这样大好处就从设计到制造都我们的话，那我们未来在制作的话就不会受到外面的那个影响。对，那其实重要就是这样，就是说重要是我们要测试要成功，期待老师说今年所以刚才你问我说为什么要到成功去做测试，是那边最平也比较浅，然后它的名字叫成功，希望我们能够成功这样子。对，我相信可以的，没问题了。老师是就是说我刚刚提到就是说你看连我们潜水艇都可以国建国造了，所以说我觉得我还是对我们的工业是有信心的这样子。那这样的话老师有没有预计我们会什么时候揭露我们这今年的调查？我们院长是这样子指示就是说我们先把这个做出来，因为我刚才讲我们在海底下测试那个1个月，那它有一些数据非常非常的重要。我刚刚不是提到说我们的那个发电的是比风力发电的效率高吗？50%到70%嘛，对吧？我们这个就是要去很 detail 去看，这个数据我们要先知道。另外一个就是说我们不是也要把电缆吗？对，送到陆地上来，这个部分我们也是要去做测试，甚至就是你要测试，就是说当台风来的时候，就算台风没来，你要测试它浮力系统上上下下，这些我们都要做一些测试这样子。老师这样1个月听起来要测试很多，1个月测试的完，还是说它是1个月很久这样？1个月通通都是在海上，我讲的就是说那个黑草的那种发电机，我们会就是送到成功外海那个地方，在那边就是会在那边做1个月的测试这样子。对。然后最后再想请教老师，就是就未来发展的话，就是您有没有什么样的对于黑潮有没有什么样的期待？就目前我们在发展洋流能，或者是您希望我们下一步我们试验成功，那我们下一步又要往哪边去？好，下一步的话事实上我们那个地点场址通通都已经设定好，甚至我们也是有做用 AI 把这些都算出来，能够发导电我们都算了嘛，对不对？对。接下去我觉得最重要就是刚才讲的100 kW，能够把它加上去变成 mega 级的，我说单机单机吗？单机我刚刚讲我们现在的单机的话是100 kW， 对吧？我希望下一步的话可以到 mega 级，就是它的10倍或20倍。你说做得到做不到？我觉得也是有可能的。你看我们风机刚出来的时候也是多少？也是差不多 mega 级，现在都10几 mega 啦。同样的风机，它的形体也不用变太大，效率增加的时候，它已经可以到10几倍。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的话是下一步要做的这样子。那我也希望就是说你这个做出来之后，那个有些企业觉得这个东西的话是挺有帮助的，那他们也可以来做一些那个加入这样子。对，刚才其实你还有提到一个，就是跟台达电是很有关系的，就储能这个部分的。是，你看我刚刚讲说倘若这个电缆太贵的话，那我是不是可以储能以后把它变成类似电池的那种感觉？你可以在海上卖给邮轮，或者是送回那个陆地上来，就是你避开那个成本很高的海底电缆的时候，这也是一种可能性这样子。对，很像是海上的 GoGo 的那个电池的感觉。对，这样来这边然后充电。对，或者是说我们用那个运回来这样子，就是说如果说那个电缆的部分，如果我是认为应该就是会把成本会有降低啦。我是说如果说还没有之前的话，这些事情都可以做。甚至像有些大学他也做了一件事情，就是说我用那个电来制氢。你用海水来制氢啊？对耶，氢就是氢电池、氢能啊，对不对？
是像这样子。对，因为我们先前我们在上一季有访到，就是跟氢能相关，然后一直都有一个滤氢不足的问题。是这样子啊。你完全要滤氢的话，就是也是从水这边来的。对，没错。所以听起来老师其实是在擘画我们整个未来，而且我觉得那个会是另外一种，就是我们对于能源的利用的想象跟使用。是，对。那老师也想请教，就是您是否会看好我们这个黑潮的洋流能可以跟其他的能源结合？对，你说就像太阳能啊，或者是风能这样子复合型的这种发电嘛，能源发电嘛。其实这个部分的话如果是波浪能跟风力发电的跟太阳能是可能的，因为它都是在更浅的地方。是。那我黑潮的话是在比较离陆地比较远的，因为它是水下30到50米，所以你的水深可能要100米啊，所以是离陆地比较远的地方，所以我们比较难跟它做复合式的。另外你再想想看，台风也会来啊，台风来，我刚才讲说我们的发电机可以躲到水下100公尺，那刚才讲如果说我有那种风力发电的太阳能板我不能拖下去啊，懂我的意思吗？是。所以我们现在是比较单纯一点，我们考量的是只有我们的洋流发电。那像我们的国科会政府的国科会里面，它其实有在做一些波浪能、风力发电跟太阳能，他们有一些复合型的一些研究，他们有在做研究，但是我们就跟他们是分开的。但感觉就像老师刚刚开始讲的，就是洋流能最后发展起来，它那个转换效率跟我们能够取得的能源其实是非常非常高的。是。所以对，我觉得即便如果没有复合的话，就是好像也没有问题。对，一般他们复合的意思就是说同样一个机构的话，什么东西都收集了这样子。对，就是把那个空间利用最大化的感觉。对。但是性质不同所以我们其实是没有办法跟他们做这样子做复合。那今天也真的非常感谢老师，除了从最刚开始的这个洋流跟潮流的差别在哪边，然后到台湾我们这个位置是如此的特别，然后还要包含就请听众朋友们敬请期待老师今年夏天的这个测试，那也预祝老师测试成功，然后最后我们能够发展到这个以 Gigawatt 这么大规模的洋流能的发电。好，那今天谢谢老师到我们现场。谢谢。以上节目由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独家赞助播出。台达电子文教基金会邀您一起环保节能爱地球。